江城费尽心机才散出10万余份的拓本，仿佛一夜之间便传遍了云梦。世人喜欢阴谋论，不是吗？平和浅淡的不会是真相，但刺激有趣的一定是了。早有赔偿方案，村长签字画押了。既然赔偿方案是真的，村长签字是真的，那么村民们想要讹钱便是真的了。韩光君和夷陵老祖恰好路过，便被缠上了。村民们当场讹钱不成，事后又编出谣言，企图进一步胁迫姑苏兰事。姑苏兰是家风淳朴，当真答应了3倍赔偿。犹如卓文君当路卖酒，夷陵老祖摆摊卖富，挣钱贴补，十分丢人。这是民众自己分析出来的真相，符合反转精神，十分刺激，十分有趣，所以一定是真相了。可笑的是，竟有几户村民自己也信了3倍赔偿。欧阳家的钱庄悄无声息地联系上村民，放了一笔贷款给即将暴富的他们。于是闹市之中，长街之上，有人乘五花马，着千金裘，招摇过市。把神踩在地上固然重要，但是原本与自己一样的拥蓓，绝不可以突然之间比自己爬得更高。把同为拥蓓之人拉下来更加重要。一起踩神是为了让神陷落泥淖，同自己一样，可不是为了庸碌之辈趁机谋利，变得与自己不一样。村民们作为韩光俊真面目这场大戏里的背景板，可以自己发财，不可以。这种时刻，神还是好好的做神吧，一定要与这些妄图爬高的庸常之辈拉开界限。韩光君还是那个韩光君，请韩光君继续为神。你原本是什么模样不重要，敌人的敌人便是我的朋友。也有人质疑3倍赔偿略显虚假，况且姑苏兰氏一直没有承认过。很快，另一个版本的赔偿方案流传出来，据说是因为夷陵老祖画符不济，一时筹不出这么多银钱，所以村民们十分大方地放宽了条件，3倍赔偿的确太高，改为2倍赔偿，一半由姑苏兰氏支付，另一半则由官府依据早已签署好的赔偿方案支付。姑苏兰氏赔偿的部分需一次性付清，官府赔偿的部分由官府对汉江下游的受贿居民多征税赋，以新收赋税，分3年付清。方案细节极为具体，清晰明了，考虑周详，看起来十分真实。反转再反转，必然比真相还真相。只是凭什么对下游居民多增赋税？如何确定谁是受贿居民？难道伪善村的村民就不是受贿居民了？无论赔偿方案到底是怎样的，可能危及自己，仅仅是存在这种可能性，就不能容忍。一个显而易见的事实终于被摆到了台面上。前朝为了水淹下游才建成大堤，本就是不安好心，伪善村村民守着前朝大堤不让毁堤，更是自私自利。他们住在悬河边不肯搬走，已是风险颇大，韩光君让他们搬，是帮了他们，救了他们。云梦江市适时放出了一个数字，过去数年来，下游居民因为水隧求源于莲花坞，向莲花坞支付的酬劳总和，这个数字十分惊人，令人侧目。自然，这个数字里既有洪涝之后的除隧酬劳，也有江河湖涛、捕鱼行船正常所生水隧的除隧酬劳。但是已经不重要了，板子打在自己身上，才会有更真实的痛感，可能损害自己的利益，才会奋起反击。一夜之间，下游居民全部主张不赔偿，甚至要求伪善村村民赔偿数年来下游抗洪的损失。舆论转变了风向，官府才终于出来说话。只有2句话，2句早就应当说的事实。第一，甘霖水库源就是重要的抗洪蓄水之所，有此水库在时，汉江下游的确更易安然度过汛期。第二，知府每年都下达搬迁令，每年都要求村民搬迁，今年村民们也的确同意了搬迁。阿瑶，你说的不错，人心古怪，无甚趣味。蓝曦臣默默想着，落地收剑，人已是来到了不敬室的大门前。聂怀桑微笑着迎了上去，衣带款摆，折扇轻摇，笑容谦和而温良。曦臣哥，你来了。所以，你的意思是说，那些不着边际、乱七八糟的传闻，其实是你故意放出来的？
魏无羡忍俊不禁，一边问，一边将花生米一粒一粒抛高了吃着玩。金陵面上作烧，脸红得滴血一般。这几乎是他人生中第一次主动向魏无羡郑重其事的认错，本就是窘迫非常，却没想到魏无羡态度如此随意，仿佛说的并不是他自己的事情。金陵恼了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魏无羡轻松道，我知。金陵原本是想混杂了其他明显一听就是假消息的传闻之后，大家就会觉得关于夷陵老祖这个人的传言全都是瞎编乱造、胡说八道，所以他仿照着蓝景仪编故事的思路，想了许多天马行空的传言。而这其中最火爆、最为人津津乐道的，竟然是夷陵老祖利用鬼道锻造纯阴之体，逆转阴阳，强行为韩光君诞下一子。这个不靠谱的传言散播出去，居然能自行发展完善，补足前因后果、逻辑漏洞，衍生出不少版本。夷陵老祖路界速被扫绿，习死寸阴之气，所以才能倒行逆施，逆转阴阳。夷陵老祖产子的目的是要复平子贵，依靠韩光君的血脉夺下姑苏蓝氏下一任家主之位。人民群众的想象力太过丰富，所有狗血的、浮夸的、虚妄的故事，一旦跟夷陵老祖4个字挂上钩，居然都显得合情合理了。夷陵老祖就不应该是个传奇，他一定要使过什么下作手段，才能变得如此与众不同。自己做不到的事情，他也不应该做得到，但他又的确是一个传奇。于是众人觉得在传奇之上再加传奇，并无什么不妥之处。他既然能从乱葬岗里爬出来，摇身一变成为鬼道宗师，那就能从男人变成女人，给韩光俊生一堆孩子满街跑。没有人关心云深不知处是不是真有一个能篡权夺位的孩子，就算没有，也能随便逮一个孩子来说成是有。无中生有，妙笔生花，不断迎合群众的窥私欲望和隐秘期待，这才是谣言的妙处。金陵道，为什么只要涉及你的谣言，不管多么没道理，都会有人信？魏无羡想了想道，可能是因为我在他们眼里不算一个活人吧。金陵不解道，什么意思啊？魏无羡双手抱头，枕在草地上，翘着二郎腿，十分不正经的模样。明晃晃的日光照射在他脸上，为他镀上一层虚幻的光辉。魏无羡缓缓道，我是一个符号，一个恶的符号。一方面没人关心我本人做了什么，到底是什么模样，另一方面又离不开我，忍不住要拿我当谈资。谈完之后又各自干各自的事情去了，并不是对我这个人真有多上心。只是谈资的话，大概就是一个娱乐和消遣的对象吧。谈论完毕，满足了猎奇心理，发泄完无聊和恶意，建立起道德上的优越感，就立刻抛诸脑后了。反正没有人需要为自己的言论负责任，不是吗？金陵忍不住问，那怎么办？不怎么办？在旁人眼里，我只是符号，在我眼里，旁人又何尝不是符号？这些人与我毫无干系，既然彼此都无心，那便不需要在意。阿玲，有时候不应对也是一种应对。你记得莫林苏氏吗？上月莫林苏氏带头指责姑苏蓝氏纵容你作恶，还有传闻说姑苏蓝氏抢了莫林苏氏的业猎地盘。姑苏蓝氏如何回应的？金陵若有所思，姑苏蓝氏未曾理会。是，蓝家若是理会了，怕是会被苏家缠上，你来我往，没完没了。大家族与小家族起了争执，无论最终结果如何，众人都会将蓝家与苏家视作同一等来看待，反而拉低了蓝家的格局，抬高了苏家的档次。何况无论你如何应对，都会被扣上一顶以大欺小、恃强凌弱的帽子。某些人就喜欢偏帮着弱的那一方说话，这样才显得自己见解独到。所以啊，魏无羡悠悠道，不如无为而治，不加理会，慢慢淡化。你若是费尽心机去回应，无论你说什么，在看戏者眼里都像是演戏。看戏的人最怕的是没有戏看，等上一阵无聊了就散了。蓝家并不需要抢苏家的地盘，这其实人尽皆知。金陵问，为何关于姑苏蓝氏的谣言不会走形？上个月大家都还是偏帮着苏家说话的，这个月又不议论了。大抵是因为众人还虚着蓝家除岁吧，不像我这身份有一点点闲。而且魏无羡自嘲的笑笑，
关于我的传说已经太久了，20多年都定型了，朝夕旦暮之间很难有所转变。